第3天早上，来到了人潮相对较少的蜜满鱼市场吃早餐。不过要注意的是，别走到隔壁的蜜满物产馆喽。这一间才是鱼市场。对啊，那边已经有人在外面坐着吃了。从这边进去，9点就开了。已经有一些观光，那边有饭团。这边也是看了洋葱的介绍才知道的。市场里面很凉快，每家店的价格基本上都不会差太多。对吧？这个啦，这个你们可以吃，还有蟹脚，对吧？虽然小小的不大，但是人潮也相对少，没有公社市场那么多。市场旁边有座位区，可以将刚刚买的食物带到这里来吃，不过是户外开放的，所以比较热。最后我挑了一盒醋饭，加2种生鱼片跟海胆来组合成自己的海鲜冻。因为太太不吃生的，所以就买了一只焗虾跟一些烤海鲜。简单的海鲜冻，这样其实填3种刚刚好，我觉得。妈刚那个，它生鱼片的，好听哦，是包什么？没看过，白白的。好难咬。普通。老实说，它不是加剂可能会比较好。吃饱喝足后，我们前往下个点赖长岛。这里紧邻那霸机场，有着冲绳小希腊之称。最著名的就是海丰露台，以纯白色阶梯式建筑所组成，有各式各样的商店、餐厅及咖啡厅，是个非常有度假氛围的地方。可以在这里悠闲喝着咖啡，看着飞机起降，度过惬意的时光。虽然有点热啦，但是其实好像不晒太阳，对，然后风这样，然后没有晒到太阳，其实是可以的。这很可爱还有很多东西，还有宝可梦，好多宝可梦。对啊，怎么会？这家叫做 MK 咖啡，这边坐着也蛮舒服的啊。还有卖汉堡跟咖啡，对，卡都花。这边也有。最后，我们挑了一间在第1层的 Sunroom Cafe， 坐着喝咖啡、看飞机。饮品上都会放一只风狮野鸡蛋糕，相当可爱。哦。离开赖长岛后，由于天气实在太热了，只好躲去冲绳最大规模的购物中心 Paco City 吹冷气啦。这里停车相当方便，里面的店家也应有尽有。中餐呢，也顺便在这吃了有名的 A&W。
在商场2楼吃 AW 汉堡，换成漂浮的，而且他说这还可以续杯，就是下面的那个饮料可以续杯。无黑麦汁，漂浮黑麦汁。路边有叫黑麦汁吗？啊？他还有给汤匙不错。沙士的味道。这是沙士，喝一下。沙士。沙士。有点散掉，有点散掉。这是什么 AW 经典汉堡？里面有什么？这是炸不知道什么东西，然后还有一块，这是大奶，其实马扎罗拉 cheese 应该是 cheese， 还有奶油，然后一层牛肉跟什么大鱼。你是买大的汉堡吗？没有，就是它那个一般的那个，就是它是那种 AMW 经典汉堡，就什么料都有啊，什么料都有，还不错。配一个卷薯条，跟漂浮路边，拿一个卷卷。他们这边都会给番茄酱，都会给这种小碟。好吃。第4天起了个大早，今天是难得家族一起出游的日子。第一站来到位于名护的欧利永啤酒厂，由于表妹已经预约好导览的梯次了，所以有点赶啊。导览开始前会给2种不同颜色的别章，用来分别导览结束后试饮活动喝的饮料是酒精还是无酒精的。毕竟安全运转是最重要的，而且毕竟这边比较远，大部分来参观的都是开车来的，所以这个相当重要。导览有日文跟英文可以选择，进去后可以看到右手边有欧米亚给店跟餐厅等等，结束后就是在这里试饮的。导览有些地方可以拍，有些不能拍，所以就认真看导览喽。午餐我们来到位于3间的3元收吧。听说是一间名店，我们运气很好，刚好有3大桌让我们全家入座。菜单很简单，就3层肉收吧跟排骨收吧，我们1人点1碗，汤头浓郁稍咸，肉也非常入味，配上口感弹牙的收吧刚刚好，价格也不贵，是个非常满足超值的一餐。是排骨面，结果比较大碗的感觉，好厉害！我觉得都还蛮好吃的。有一间海景的咖啡厅，它好像在一间很高级的饭店里面，这边视野很好，不过真的是蛮热的。Sunny Kitchen 的 Pancake 店，然后。因为是饭店，所以它的停车空间也蛮多的。饭后我们挑了一间有着无敌海景的咖啡厅坐坐 ，Sunny Kitchen， 在一间度假村的里头，主打舒芙蕾，还有漂亮的海景。在这里吹了冷气，度过了悠哉的下午。因为外头实在是太热了啊！往外看，这景色超赞。冲绳的海真的很蓝欸，很。
回程路上经过一处非常像日月潭边的地方，回家查了一下才知道是雨地内海。公路沿着海前行，相当漂亮啊。还是不知道在挖什么，还是在采什么东西？家族聚餐日，我们在北谷的什么什么什么吃火锅，什么什么什么。也是要脱鞋。晚餐，表妹订了一间靠近美国村的火锅店，主打阿古猪火锅。前菜是很像猪耳朵的小菜跟海葡萄。意外的是，这个海葡萄吃起来跟之前吃过的不一样，不会腥也不会咸。再来就是重头戏阿古猪肉片啦，先把桌上的高丽菜丝煮下去，然后呢再下肉片，最后把它卷在一起吃。应该是整颗放进去，没有，应该还是一片一片，还是要一片一片。试看看就知道了。不得不说，果然是最有名的阿古猪啊，吃起来香甜好吃，跟我白天在梦里吃到的普通猪肉完全不一样啊。另外，它有2种蘸酱，都非常值得一试。由于是家族聚餐，后面还有杂炊跟面，我就没有继续拍啦。总之，这间超级推，我再放在资讯栏给大家参考。以上就是冲绳的最后一片啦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部影片再见，拜拜。